我藏的蛋蛋都放走了，不是我，也不是我。赶快去把蛋蛋找出来，第一只躲在这里。哎呦，抓错人了啦！我在工作的时候，有一个坏人冲进来，太可怕了啦！又到第一只喽，冰箱这里可以打开，找到第二只喽。我快冻僵了，冷死了！我带你出去，到琉璃台来看看吧。找到喽，这只是外婆蛋，可以搭电梯上去。又找到喽，这只是妹妹蛋。不哭不哭，我带你去找妈妈。差点漏掉这一只了，找到姐姐喽。有一只躲在浴缸的后面，找到老公了。这里也躲了一只，啊，原来是外公啊。这里也躲了一只，又找到一只外公了。然后这里也躲了一只，弟弟不要怕哦，我带你出去。另外一只躲在爱心的后面，这一只是哥哥。好啦，都找到咯，把它们丢进去。丢满十只就可以咯。全部都不见了，都被我们救走喽！集合集合，准备拍照了。今天玩的找蛋蛋地图，非常的简单又很有趣哦，分享给你们啦。